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官方网站和部落格有什么不一样。官方网站一般哦，它的排列比较整齐。所谓排列整齐，就是它上方会有那些选项功能的选项，譬如说公司简介啦、关于我们啦、联络我们之类的资讯啊、最新消息啊，或是产品服务啊。那第二个是每一个选项按钮，它都会连到某一个网页的内容哈，就像刚刚讲的那几个选项，按下去的时候，其实都会连到某一个网页。但部落格的话呢，就比较没有像这样子的设计。一般呢，像右边来看一下功能，部落格功能比较单纯，它比较类似官方网站的最新消息的功能，因为它所有的文章依照文章的 po 文的顺序来呈现，也就是说，它很像最新消息，就是。最晚 po 的文章、最新的文章总会排在最上面。那比较旧的文章，譬如说昨天 po 的或前天 po 的，就一直往下堆叠。所以部落格很像一般官方网站的其中一项功能，就是最新消息。那官方网站呢，它的动线很清楚，然后目的很鲜明，因为它主要就是要销售商品，然后提供服务。那还有第五个就是它有提供一些联络资讯。那在部落格呢？动线比较不清楚，然后比较不容易找到自己要的资讯之外呢，联络我们的资讯也有的，有些部落格会留，那有些部落格呢，可能就是自己写高兴的或自己写心情日记，他不见得需要网友跟他联络，那他可能就不会有联络我们的资讯。那第六个，像官方网站的第六点呢，提供表单填写，留下客户资料。这个在官方网站来讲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今天架网站最主要的目的其实就是留下客户的资料。有些客户他不可能一开始就在第一次看到你的网站就在你的网站上下单购买你的产品，那但是我们如果提供表单让客户留下资料，他的手机或电子邮件，那之后我们要追踪联络的时候，我们才有一个客户的依据。所以部落格跟官方网站，我们整理大概有这几点不同的地方。那底下呢，我们看一下部落格。我这是在无名小站，我随便抓的一个部落格的版面。那部落格版面有很多很多网友，他们在制作部落格的时候，因为比较缺乏美工的基础，所以可能随便拿了一个样板，然后套用之后就做的花花绿绿的，那看起来有点杂乱无章。版面如果杂乱的话，就容易失焦，失去重点。那网友也看不懂他的网站要呈现的目的到底在哪里。那像这个部落格也是，他写了很多东西，那乱七八糟，颜色很多，看起来不舒服。有很多网友可能在搜寻的时候找到一个部落格，他其实只是要他想要的资讯，一看完之后呢，马上就离开了，也不会想要久留。那如果是像我自己的部落格的话，即使它只是个部落格，它不是一般的公司的官方网站，那我也会尽量把它做得比较整齐。那图片呢，也都会把它加上一个 pixel 的框线，一个边。那有边的话呢，图片如果有边，像这个图片如果有边的话，看起来就会整整齐齐，而且宽度都统一，把它切割的整整齐齐的，看起来就很像官方的网站。那这个画面看到的就是类似官方的网站的版型，其实这也是一个部落格。那这个也是我们今天要教大家的重点，就是这个部落格它其实是架在 Google 提供的 Blogger 的部落格服务。那我们把它的部落格样板整个换掉，看起来就很像官方的网站。而且今天会教大家上面这些左上角的图片怎么置换，右上角的图片怎么置换。左上角一般公司就会摆它的 logo， 右上角可能会摆它的 banner 广告。然后这一行 home， 讲师群成立，本站宗旨，最新活动报名，合作方案，与我联络，这几个项目呢，在一般公司他们通常就会放上公司的产品资讯或公司的联络方式，或是公司的报名活动等等之类的，或是联络表单。那左边的区块跟右边的区块呢，如果是一般公司官方网站的话，一般都会摆上产品的分类，或者是右边的区块可能就会摆上产品的广告比较
比较重要的主打的产品广告摆在左边或右边的区块。那这个部落格我们就把它进化为官方的网站，好，只要排版一换掉，然后再根据里面的排版去填它的文字和图片，我们就可以把 Google 的部落格用得非常像一般公司的官方网站，而且还可以套上专属的网址哦，套上你自己购买的专属网址，并且这个官方这个部落格它并不会带有 Google 的一些它的版权宣告哦，所以人家也看不出来你这个网站是放在 Google 的部落格里头。好，以上呢就是讲 Google 的部落格跟一般官方网站的差别。